阮郎归，初夏，宋·苏轼。绿槐高柳夜新蝉，熏风初入闲。碧纱窗下水沉烟，棋声惊昼眠。微雨过小河帆，流花开欲燃。玉盆纤手弄清泉，琼珠碎却圆。这首词的意思是说，槐树枝繁叶茂，柳树高大，浓绿深处的新蝉鸣声乍歇，和暖的风微微吹起，绿色的纱窗下，香炉中升腾着沉香的袅袅青烟，惬意的昼眠忽而被落棋之声惊醒。细雨过后，清风把荷叶翻转，石榴花衬着湿润的绿叶更是红得像火焰。美丽女子纤手拨动清池的泉水，水花溅起落在荷叶中，就像晶莹的珍珠，一会儿破碎，一会儿又圆。